钢的熔点大约是在1500摄氏度左右，钨最耐热的金属单质，其熔点呢也不过才3000摄氏度多一点。而火箭发动机从尾部喷嘴里面喷出来的燃气温度，轻轻松松就能够超过3000摄氏度。那么问题就来了，为什么火箭发动机没有把自己的喷嘴给烧化掉呢？我是百科全书火箭叔，今天我们就来研究一下这个问题。答案很简单啊，要是它就这么干烧的话，任它是什么材料都是扛不住的。但是如果把用纸做的碗里面装上了水的话，就算是把水都烧开了，纸也是烧不穿的。同样的道理，火箭发动机的喷嘴里面，当然还包括它的燃烧室里面，也是需要装上一些能够帮助它吸热的材料的。具体方法大概有以下几种：再生冷却、屏蔽冷却和膜冷却、蒸腾冷却、烧蚀冷却和辐射冷却。下面我们就一一介绍一下。再生冷却是大推力液体火箭发动机采用的主要冷却方法，它其实是有点物尽其用的意思。怎么说呢？因为液体火箭所用的燃料一般都是液氢、液体甲烷、煤油、液氧之类。煤油咱就不说了，另外几样东西你要保证它是液态温度必须要降到非常低才行。比如最夸张的是液氢，其温度低至零下252.7摄氏度，要是能用它来帮喷嘴降温，不是很妙吗？所以再生冷却就是这么干的。在把这些低温液体燃料注入到燃烧室之前呢，先让它们围着喷嘴走一圈，不仅能够带走喷嘴里面的热量，同时还能够让它们在进入燃烧室之前预升温了一把。于是这些带走的热量也就完全没有浪费掉，而是重新又回到了燃烧室里面，就像是白捡来的一样。正是因为在这个循环当中没有热量的浪费，所以这种方式才叫做再生冷却了。那么这些由燃料监制的冷却剂是通过什么样的途径去到喷嘴里面兜圈圈的呢？主流的结构有管束式结构、洗槽式结构和波纹板结构。管束式结构，其典型的代表是土星5号上面的 F1 发动机，它将铜管、镍铬合金或是不锈钢的导管按轴线方向或是螺旋式的埋进喷嘴的内外壁之间，就像是夹心饼干中的夹层那样，十分美味。不是十分有效。当然，管子的形状也是有讲究的啊。研究表明，像图中这样纵横比小的矩形管子是兼具了刚性、成本、重量的最佳方案，所以用的也是最多的。再说洗槽式结构，当燃烧室内的压力比较高的时候，为了增加结构的刚度和改善热效率，洗槽式结构就登场了。它会在燃烧室的内壁外表面用数控洗加工出很多像这样的并排的冷却槽道，让燃料流过它们来为燃烧室降温。其中的代表是航天飞机的主发动机，它采用的是混搭式的再生冷却通道。前段也就是燃烧室和喉咙部分采用的是洗槽式，喷嘴的部分则是将1086根矩形导管焊在一起制成的。它的效果有多好呢？据说发动机点火之后呢，尽管内壁的温度接近3000摄氏度，但外壁的温度却可以低到用手去触摸，而且最好是要戴上手套哦，不然说不定会被冻伤的。冰火两重天，这个是不是就是最好的诠释了呢？好，最后一个再生式冷却通道的结构——波纹板结构。这个咱们熟悉啊，不就是从瓦楞纸那边借鉴的吗？我昨天刚拆了5个包裹，认真、仔细、严谨地学习了一下这种了不起的航天科技。当然，它有个问题啊，就是有一半的冷却剂不能与内壁接触，所以冷却效果来的还不如缓冲效果好，难怪我没有找到它的课代表了。好了，以上就是再生冷却的详细解释。下面我们再来看另外一种冷却方式——屏蔽冷却和膜冷却。严格来讲，它们应该是2种不同的冷却方式，但原理上差不了太多，所以我就干脆把它俩放一起了。它们都是通过将冷却剂跟前面一种方式一样，通常也都是由燃料穿上马甲之后充当的临时工，直接喷向内壁，从而在内壁附近形成一层薄薄的液膜或者是低温蒸汽膜，来隔绝高温燃气传向内壁的温度的。只不过前者是用推力式头部喷注器最外圈的喷嘴来喷的，而后者是由贴着内壁的专门的冷却带来喷的。总之，两者的效果都不错，而且好处是还能把喷嘴的外观做得亮闪闪、滑溜溜的，比如猎鹰9号上面那些梅林 1D 发动机了。好，蒸腾式冷却，它是一种非常有前景的主动式散热方式。
冷却剂通过内嵌在燃烧室和喷嘴内壁的多孔材料渗入到推力室的内表面上，吸收热量蒸发并形成低温的蒸汽膜。这是不是可以理解为是双重保护呢？蒸汽膜是一重，多孔材料本身应该也算是一重吧。所以把它装在像是火箭发动机温度最高、压力最高、热流密度最高的喉咙部位时，可以收获到比其他技术效率更高的冷却效果。好，接着我们再来看看什么是烧蚀冷却。说白了，就是把采用烧蚀材料制成的内衬镶嵌到喷嘴的内壁上。这些烧蚀材料通常是由碳纤维、凯夫拉等材料制成的，在工作时可以吸收热量并分解生成气体。这些气体在渗出后，于是就可以在内壁面上形成一个具有保护作用的边界层了。凯夫拉果然是劳模啊！不仅保护人体，还能保护火箭，值得钦佩。不过缺点嘛，就跟你穿上防弹衣会拉低运动分一样，这种烧蚀冷却，由于要给火箭发动机也穿上一层衣服，当然也会拉低它的成绩。但它便宜简单啊，没有前面那几个复杂的结构，用在原本就不太讲究的固体发动机上，那是极好的。好了，终于说到最后一个辐射冷却了。这种冷却方式一个词就能够总结：硬扛。是的。它啥也不用，推力室就只是一层薄薄的金属制成。当然，这些金属呢是比较特殊的，是尼、铱、锒合金等耐高温的金属。方法是这样的：燃气向内壁传热，使得推力室的室壁温度升高，同时室壁向外界环境中辐射的热量也在增加，最终室温达到热平衡，壁温达到稳定值。这个时候的室壁通常是发红或者发白的。这种方式通常是用在热通量密度较小的部件，如大膨胀比的喷管的扩张段、小推力单组元发动机的推力室等等。猎鹰9号2级上的梅林 ED 发动机采用的就是这种辐射冷却，喷嘴只有一层薄薄的泥合金，甚至拿剪刀就能够帮它重新修剪出个形状来了。我已经跃跃欲试了。好了，希望今天的内容能够让你有所收获。我是火箭叔，关注我，把不一样的科学故事讲给你听。好了，最后我再补充一句啊，其实，在每一台火箭发动机里面呢，都不太可能只使用单一的冷却方式。工程师们会根据情况、根据条件来选择使用以上的各种冷却方式的一些组合，以便达到成本和效果之间的最佳平衡。当倒数结束，点火按钮被按下的时候，火箭究竟是怎么被点燃的呢？这个问题啊，你不挖还好，一挖发现全是奇葩。有的呢根本就不会点火，而有的则是划根火柴去点火的。下面咱们就来聊一聊。先说第一种啊，不用点火的火箭呢，它使用的是一类称之为自然推进剂的燃料组合了，通常就是肼类配上四氧化二氮了。这两种液态的物质呢，只要是混合到一起，就会发生剧烈的化学反应。放热进而燃烧，所以点燃它们嘛，一点都不用外界操心。那个按下去的红色按钮呢，只是做成了像是在点火的样子，实际上是半点火花都没有的，就是把阀门打开，让两个炙热的灵魂彼此奔向对方而已。我们再看长2、长3发射时，它喷出来的橘红色的火焰，就是这种推进剂的混合自燃后的结果了。由于肼类和四氧化二氮呢都是有毒的，所以这种火箭呢也被我们叫做毒发。好了，第二种火箭。液氧煤油，你把它俩混合到一起啊，不来点烈火，人家是不会擦出感情的。所以点火就得要上点心了。但是想让超低温的液氧与煤油碰到一起燃烧，而不是爆炸，却并不是那么容易的。液氧的低温呢，会引起煤油的冷却并凝固，而凝固的燃料和液氧的混合物对撞击非常敏感，在加压情况下，常常直接升级为爆炸了。对一开始研究他们的试验人员呢，非常的不友好。怎么办呢？在这儿啊，东西方的路数就开始分化了啊。美国人坚定不移地选择了技术路线，而苏联则转头向着古老的智慧取经去了。先来说美国那边，他们发现啊，有些金属有机化合物，比如3乙基铝、2乙基锌、3乙基硼等等，只要是暴露在空气当中，就能自然发火了。要是遇上点液氧，更不得了了。于是咱们就只需要在发动机的管路里面呢，备上一个装着上述引火剂的玻璃小管，打碎即可保证点火了，简单可靠啊。当然是一次性的。猎鹰9号上面的梅林 ED 发动机稍微就复杂了一点，得把玻璃管换成由阀门控制的引火剂加注系统，才能实现多次点火。不过也算简单嘛。但这些到了苏联人眼里面都太复杂了，不就是点个火吗？直接上火柴或者火把就得了。是的啊，直到现在把宇航员送上国际空间站的联盟号火箭呢，都是用火把点燃的，不可思议吧？
但苏联人其实是有苦衷的啊。咱们来看看联盟火箭的屁股，它的中间呢是装在新一级上，有4个主喷口、4个小喷口的 RD-108发动机，四周是装在4个助推器上，又各有4个主喷口、2个小喷口的 RD-107发动机。加起来就是20个主喷口和12个小喷口，一共32个喷口。那么请问，如何保证这32个喷口在发出点火指令的一瞬间准确无误的同时点燃呢？是用更加灵敏的传感器，还是更为先进的信号系统，还是用更加智能的计算机算法呢？想多了吧？只需要点燃32个火把，把它们放进32个喷口里，让它们先在这儿燃一会儿，然后再打开推进剂的阀门，不就完全同步了吗？苏联工程师称这种方式为烟火点火装置 PZU， 是上个世纪50年代为了点燃世界上第一枚洲际弹道导弹 R7 发明的。既然联盟号诞生自 R7， 这种点火方式呢，也顺其自然的被继承了过来。它是这么操作的：在联盟号被安装到发射台上之后呢，技术人员会通过在发射台下方的通道桥，手动的去将一根根倒梯形的木棍插入到每个燃烧室里面。20根大木棍插进了主燃烧室里面，12根小木棍插进了转向发动机的小燃烧室，而且它们都必须是取材于上好的白桦树才行啊。在每根棍子的顶部呢，都有一对高温装药，在高温装药之间连着一根用弹簧夹着的黄铜线，起短路发热点火的作用。来自点火装置和传感器的电线呢，沿着倒梯形的木棍向下延伸到了一个插座，在那儿它们被插入到发射控制网络。当这些火柴在燃烧室里面被点燃的时候呢，它们的火焰会切断黄铜线，弹簧将松开的一端给拉开，从而断开电路，这就让发射控制台上亮起了一个点火的信号。只有当发射控制系统确认这32个燃烧室中的每一个燃烧室的信号都亮起来之后呢，他们才会打开推进剂供应管线上面的阀门，使火箭真正的点火，确保了绝对的同步啊。而至于那些大火柴的命运嘛，当然就是付之一炬了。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从来就不知道这个秘密的原因了。尽管这听起来有点太反直觉了，启动代表人类科技巅峰的火箭居然用的是这么 low 的方法，但它真的是异常可靠啊！已经兢兢业业地运行了70年，送了数百枚的火箭上天了，而且即使真的出了点问题，也还有别人比拟不了的优势啊！2016年的3月12日，一枚联盟运载火箭屹立在哈萨克斯坦拜克鲁尔发射场第31号工位，准备进行发射。然而，当点火按钮被按下了23秒之后，火箭却一点反应都没有。此时的发射大厅却响起了指挥员的声音啊！发射终止，推迟到明天进行发射。发射按钮都已经被按下了那么久，而且明明有的喷口下面已经冒起了烟，居然都能被安全终止掉，这也太不可思议了吧！原来是32根木棍中意外熄灭了一根，还没有轮到推进剂上场呢。当然是可以随时喊停，而且还能迅速修复的啦，不就是换根火柴的事儿吗？果然，3月13日，就在上次事故的24小时不到里面呢，这枚联盟火箭就成功发射了。这要是换做其他一些使用复杂点火系统的火箭，是不太可能做到的啊。其实我们得感谢这次事故，否则苏联人的黑科技不知道还要保密到什么时候呢？最后，咱们不是还有氢氧火箭吗？那个火柴就不管用了，要靠固体火药或者是电火花。你看航天飞机主发动机启动时的慢镜头呢，就充分说明了星星之火是怎么燎原的。3, 2, 1, 0, +1, 2, 3, 4, 印度的火箭是烧水的，你信吗？其实不光是印度就连阿里亚纳5号目前欧洲最强大的运载火箭，在它的前几代身上呢装的维京发动机里面，居然也是需要烧水的。是的是真的把水喷进燃烧室里面的哦。所以这是怎么回事呢？我是百科全书火箭叔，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它。首先，我们需要简单的了解液体火箭发动机是怎么工作的，然后你就知道为什么维京要朝里面喷水了。你看，这是一张极度简化的工作示意图。左边2个大罐子里面呢，装的就是燃料和氧化剂了，比如液氢和液氧、煤油和液氧，或者是维京里面用的煤油和发烟硝酸了。它们只需要混合起来燃烧喷发后呢，就能完成任务了。这2个步骤分别是在燃烧室和喷嘴里面进行的。不过，想要满足火箭的暴力喷发，进入燃烧室的燃料和氧化剂也必须要足够暴力才行。但正常情况下，从一个底部密封的瓶子里面往外倒水是这个样子的。
既不均匀又绵软无力。虽然把它换成自带压力的液氢和液氧会好一些，但本身就是液体的煤油又该怎么办呢？所以它们是一定要靠外力来帮助才行的。这张图中大罐子和燃烧室之间的这2个东西就是专门用来给燃料和氧化剂加压的涡轮泵了。不要小看它，它实际上是整个液体火箭发动机上技术含量最高的东西了所以在没有能力将它弄出来之前人们还用过另外一种方式，那就是用别的气体从罐子后面往里面吹，把燃料和氧化剂给挤出来。甭管这个气体是从高压气瓶里面吹出来的惰性气体，还是用燃烧发生器制造的高压燃气，都是可以的。我们稍后还会提到的。现在说回主流的泵推。所以你看为了让泵给液体加压，这个泵呢，我们就要想办法先让它动起来才行主流的思路是，咱们就用自带的燃料加氧化剂来干这件事嘛。过程是这样的从2个柱箱里面出来的液体呢，首先会进入到一个叫做预燃室的地方混合燃烧，用它所产生的燃气来驱动一个高速涡轮，而涡轮则连着2个泵，于是泵就转起来了，就能把燃料和氧化剂暴力的抽到燃烧室里面混合了。这个过程呢不断循环，火箭也就能不断往上飞了，它就叫做燃气发生器循环。有些从预燃室里面喷出来的燃气，在推动涡轮旋转之后呢，就直接排出去了，所以又叫做开放式循环，它会降低一点点燃料的利用率。有些则从预燃室里面出去之后呢，又回到燃烧室继续去燃烧了，所以提高了利用率，但是也增加了结构的复杂度嘛，它叫做封闭式循环。还有一种不得不说的非主流循环叫做电泵循环，因为它是利用电池来驱动2个燃料泵的。但迄今为止，只有 Rocket Lab 的火箭上在使用这种方式，所以它的火箭就被叫做电子火箭了。搞得不明真相的吃瓜群众还以为它的整个火箭都是电驱的呢，但其实只有那2个泵是电驱的，而且还真没看出有啥优势，推重比嘛小得可怜，估计这就是标新立异的代价吧。哎呀，说了半天，好像这跟水压根没啥关系嘛。马上就来了，那个电泵的除外，所有由燃气驱动的涡轮泵都必须要面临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如何避免被高温燃气给烧毁呢？于是这就导致了3种截然不同的解决思路，我们来分别看看。第一种思路发动机设计师呢选择把进入预燃室里面的燃料放得更多一些，让没有烧掉的低温燃料气化来吸热，以此降低燃气的整体温度，保护涡轮。其中的代表就有 SpaceX 研发的梅林发动机了。它启动时释放的夸张的黑烟呢，就是煤油在燃烧不完全时分解出来的产物了。另一波发动机设计师呢，选择的则是让预燃室里面的氧化剂来过量，只要舍得消耗氧化剂再配合上合适的涡轮材料，依然是可以将燃气温度和氧化性控制在涡轮能够承受的范围之内。而且对于使用像煤油这样的有机化合物的液体发动机而言，富氧的环境反而可以避免积碳的产生，既为发动机的测试提供了方便，也为发动机的重复使用创造了条件。代表作是苏联研制的富氧补燃的液氧煤油发动机，比如 RD180。由于其循环方式用于冷却的过量氧化剂呢，最终也能参与到燃烧，造就了它们优越的性能。好了，还有最后一波设计师呢，不知道他们是从哪边获得的灵感，居然既不用燃料，也不用氧化剂，而是用水。是的，他们直接把水呢喷进燃烧室里面来降温。你说绝不绝这便是维京系列的发动机了，他们一直从阿里亚纳1号装到了4号，整整把水喷了24年。其实任何行为呢，都是可以从历史当中找到线索的。法国人往火箭里面灌水的历史呢，可以往前追溯到20世纪50年代了。在那枚基于德国 V2 火箭所开发出来的维罗妮卡探空火箭上呢，他们就已经这么做了。作为当时欧洲的第一枚液体燃料火箭呢，它的技术实力还是非常有限的。于是，在发动机的燃料供应方式上呢，就没有选择涡轮泵，而是使用了相对简单的挤压原理。它就是我们一开始说到的往燃料箱里面吹气了。但是它用的还不是压缩气体，而是由燃气发生器所生成的高温气体的。水就出现在这儿了。它有2个作用，第一个是为燃气发生器来降温，这大概有点像是围绕着火箭喷嘴的那些降温管了。我实在是找不到合适的资料，就只有这张比较模糊的图片，大家将就看一下吧。它的第2个作用呢，就是混合到由燃气发生器所产生出来的燃气当中，帮它们再把压力提高一些，这样再去推动燃料和氧化剂的时候呢，就更有劲了。其实这个设计在50年代还是值得赞扬的，但是到了60年代，在已经对火箭发动机里面的涡轮泵有了更多的认识，甚至是经验之后，还继续在新研发的钻石运载火箭里面保留这个古老的设计，就真的有点让人看不懂了。
哎，不过他们是法国人嘛，所以还好吧。最后，这个喷水的设计还又被印度人拿了去，在他们为阿里亚纳项目工作了5年之后，作为交换，就拿到了维京发动机的所有技术资料。他们估计也就是象征性的倒腾了一下之后呢，就把维京国产化了维卡斯 （Vickers），正好是印度航天之父维克拉姆·安巴拉尔·萨拉巴伊名字的缩写，所以也算是为了纪念这位伟人吧。你看是不是跟维京长得一模一样呢？如今啊，它还被用在印度的极地轨道运载火箭 PSLV 和地球同步轨道运载火箭 GSLV 上面。所以，如果 Rocket Lab 的电泵火箭都可以被叫做电火箭的话，那么印度的这2枚火箭呢，也是可以叫做水火箭的咯。哎，是不是一下子就觉得自己手上的水火箭更香了呀？好吧，我是火箭叔，关注我，把不一样的科学知识呢讲给你听。